孟浩然的《过故人庄》啊，太有名太有名了啊，这首诗真的是太有名太有名。但是呢，这首诗最大的特点是什么？是轻松，轻是这么写吧？这首诗最大的特点是轻松。你不会觉得就是像那种律诗啊，它是有很严格的这个格律的要求的，就是它是有格式的。但是呢，你觉得孟浩然的这首诗啊，你觉得他好像就是随笔呢，就好像遇到什么写什么，遇到什么写什么。你记不记得，陶渊明？哦，哎，就在陶渊明那种感觉，好像随手看到什么写什么，看到什么写什么。然后他，哟，这是一首诗啊，就是这种感觉。你看，故人具鸡黍，邀我是田家，就好像平时说话一样，对吧？故人是什么人？好朋友，过去的朋友是吧？具是什么意思？具备，具有，这也就是准备的意思，是吧？故人准备了鸡肉和黍，这黍是什么？黄米饭。然后呢，邀我至田家。你看啊，首先记住了，你想象一下啊，是不是只有鸡，只有黄米饭？不一定，不一定啊。但是就以这首诗的这个内容来看，还真有可能。为什么呢？哈，真正的老朋友在一起吃饭的时候，在一起聊天，在一起的，他不会刻意的注重形式，很实在，你能明白吗？很实在，完全有可能，真的就是今天我把我家那鸡杀了，给孟浩然打电话，哎，我是老张，我今天杀了一只鸡，家里有点黄米饭，过来吃个饭呢。他觉得他没有电话。真正的老朋友都是这样的，你知道吗？真正的老朋友都是这样的。比如说你看，就说现在都说这个生活要有仪式感，是吧？嗯，天天比如吃饭啊什么，你有仪式感。那你试一下啊，将来有机会你试一下，一个月天天家里都每件事都特有仪式感，嗯，那家就过得特别夹生。啥叫夹生？夹生就是说没有家的感觉，家特别生疏。每天你回来说，妈妈你好，我回来了，您辛苦妈回啊，大宝你辛苦了，来你喝杯水。然后哎，你说啊，谢谢妈妈，大家就不用客气，来请坐，现在我们要用晚餐了，您是吃米饭呢还是吃馒头呢？啊，谢谢妈妈，我还是来半个馒头，您看好吗？你这生活整不掉的仪式感啊，你过几个月之后你就发现这日子过不了了。为啥呀？这偶尔有些仪式感是对家庭的一个条件。对呀、啊、比如说你出门是不是，哎，对，偶尔，对，那不能一直有仪式感，仪式感太强了就不是朋友了。哎，这就是说从这句话里边你去体会，他说很随意很随意。所以说呢，我想啊，如果是以孟浩然的那种风格来看，真的只有鸡，一盘鸡一盘饭也是有可能，也是有可能的，而且可能是那种真正的老朋友。你看，就像我们家里老朋友到什么程度哈、嗯？老朋友到了过年过节打电话都想不起来跟你说一句过年好，那就是你的真正的老朋友。等你将来年纪大了，你就会明白了啊。像我这天家没啥可说的了吧？那没啥。哎，送那个，你过来吧。啊，行，我过去了啊。嗯。然后你看，绿树村边和，青山郭外斜。这能理解吗？啊，你要想象的不是说啊，这边有这么一个村子，然后呢旁边有树，一圈树把它围起来了，那是给关里了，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是什么意思？你要知道啊。啊，我想到了，在这样的一个可能，这边有山是吧？下边可能是一个平原，这上面整个到处都是树，在这个树中间里边。就说整个这个树啊，它不是说就好像把它关在里边一样，是把它围在里边了。整个这个村子就在森林的里面，是这种感觉。嗯，啊，就是绿树村边合，然后青山郭外斜，在外边有青山是吧？嗯，你看这里边这两个字啊，我以前是不是跟你说过，读诗要注意动词？嗯，这个合呢，我有种感觉，合是向内收的。嗯，合，对吧？霞呢是向外打，像有点向外长的那种感觉。嗯，所以你看，不经意间啊，这两个字整个这第二句话它就有了一种动感，和与霞。但你得体会啊，这就像给你一杯好茶，一喝
没喝出来，没喝出来是你没喝出来，这茶是好茶，你要搞清楚，对吧？这里也是，哎，这种你没注意，没注意呢，你就错过了这个味道，那就是，就看你什么溜达过去了是吧？哎，溜达过去，那当时刚开始要我过去吧，走着了，好像说你就已经看到了是吧？绿树春边河，青山国外家，孟浩然扭扭哒哒，扭扭哒哒在走是吧？所以说这过程是很轻松的吧？不是很刻意的是吧？对呀、啊。接下来，嗯，画风又一转，转到哪了？开吃了。嗯。开轩，小轩窗正梳妆，小窗户是吧、嗯？把那个窗户打开，面对着长土。农村啊，你没见过，农村是有这个，我们那是叫长院，其实就是场院，就是这个场，就是说这个很大的很大的那种院子。农村的这种院子一般都很大的，不像我们城市里啊。啊，来一楼，我们卖房子，一楼有花园，你看来这花园左三步右三步那么大点那种，那农村可不是，就爸爸小时候农村那个院子很大很大的，嗯，然后呢，你买干嘛？到处都是地，占一块有什么了不起？这个圃啊，就是种菜啊，什么菜圃啊，种菜就像那个小园子一样，是这么个意思，啊，就开轩面长圃的意思是什么？坐在屋里边，窗户一开，往外边一看，什么就是农家的那种景色，院子里的那种景色啊。然后呢，把酒话三把，开始喝酒了是吧？啥把不把鸡话三把的？俩人咔一个驴鸡腿唠是吧？把酒话三把，俩人唠嗑唠的是什么嗑？三把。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什么？闲事儿，能理解吗？哎，今天这个树挺不错，他俩没唠国家政事，国家大事。哎呀，今年那个政策呀，我觉得你得再考虑一下呀。啊，这么整不行啊，是吧？你这鸡不能这么养。所以他这里面聊的话题也很轻松，对吧？而且是可能说话桑麻，他就是今天收成怎么样？对呀、啊。水行不行？你老婆怎么样？身体好不好？反正总之就这个话题很轻松，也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事情，甚至可能两个人如果关系真的好的话，有可能吃着唠着唠着没话了，没话了各吃各的，两个人都不会觉得尴尬，哎，这就是老朋友的感觉，啊，这酒呢是什么酒也不知道，估计也不会太好，哎，就是农家可能普普通通的酒，然后呢吃一点农家普普通通的东西，然后呢聊一点农家普普通通。很轻松很自然是吧，嗯，然后最后待到重阳日还来酒菊花，临走了那个过两天再来啊，啊行，那个这不过两天马上就重阳节要到了吗？旧菊花是啥意思啊？拿着采的菊花，真的说旧着菊花，哎，其实不是那意思，只待到时候，因为重阳节菊花开了嘛，只待到时候怎么样，这回是趁着菊花开放的时候，哎，我们再来借着菊花的景色来取点酒，哎，再来把酒聊一些。这八句诗啊，嗯，整体上最大的特点就是轻松愉快，哎，就是轻松愉快。然后呢，自然，就像我刚才跟你说的哈，这个人在写这个诗的时候，你感觉他并不是在刻意写诗。什么叫刻意写诗啊？我刚才特意去查了一下，真有一首诗啊，跟他一模一样，一个名字。看这个，这是明朝有一个人写的诗。这我咱们读诗读的少啊，还真不知道这个人是个有没有什么来历。反正就是说明朝。你讲他吗？不讲，就比较一下这一句。你看啊，一鸡鸣矮屋，霜露落横塘。你有没有感觉他是故意这么写的？他这个是在特意凑这个数字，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是在特意凑这个数字。一二鸡鹿鸣落横，这里边啊，这里你就得慢慢体会了啊，也不一定非得是说这个一二的问题，整个这一句话你就会感觉到他是在写诗。然后呢，你看同样位置的啊，同样位置上边，开轩面长土。哎，把窗户打开，咱们把酒话桑麻，这很自然吧？哎，喝点酒聊聊天。哎，把窗户打开，
咱们看看外边的风景，你没觉得它是刻意的，但是其实它这几个字的就是刻意的。因为什么？我跟你讲过，这一句啊和这一句它是讲对仗的，所以它这里边的用字用词它一定是要考虑的。所以这整个这首诗就是轻松愉快自然，然后呢在这个包括这里它的这种生动，你看见吗？有韵味啊，它的这种生动，合和夹，一个是往内收，一个是往外展。整个这个画面，可能你如果你对文字稍微敏感一点，这画面马上就出现在你面前。啊，我就是想啊，对，马上啪一下，这个画面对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它画面感很强。你想到的那个可能和孟浩然想呈现给你的那个不一样，但是那没关系，你看到的就是你感受到的。所以这首诗就是。非常重要的一个啊。嗯 ，OK。